欢迎大家来到智联网络教育课堂。首先这节课呢，我为大家介绍零基础学员需要购买的工作建议。刚才呢，我们第一课给大家所介绍的工具，可能有的学员对有的工具是比较熟悉，比如说戳条、指甲剪这些常用的，大家都比较熟知，对不对？大多数工具的使用方法，有的学员肯定是一脸茫然，不知道怎么使用。这个呢，大家不用着急，我会一一介绍以及解说的。好，现在呢就带零基础的学员来认识所需要的工具，哪些是必须要买的，哪些是不需要购买的。好，我在老师这边解说的时候呢，老师建议有的学员拿笔和纸记一下。首先呢，我们先说戳条类。老师这边呢给写下来，大家呢比较好方便记一下。戳条类呢，如果是新手，我建议大家呢各备一个，因为这个呢也比较便宜，戳条类这些都比较便宜，有什么电动戳条啊，粗戳条呀、细戳条。电动戳条呢，我们建议呢，新手呢就不必要去购买了。第一呢，新手不会操作。第二呢，价格也比较高。开店呢，我这边先写一下，新手开店。开店的话，戳条呢，不管是粗戳条还是细戳条，什么抛光条呀、细抛条呀，这些呢，最少要准备50个。因为戳条类呢，它这些是易损坏的，一般我们一个戳条用5个到10个就要损坏，就要换了。你像电动戳条，这个呢每家店如果开店的话，老师建议是10个，因为它也是会损坏的，因为它那个电动头是会损坏的。好，再带大家认识那个指甲剪。指甲剪呢，新手1个就可以了。开店要5到20个，因为指甲剪我们需要它的用处是比较锋利，我们给顾客去做指甲的时候，剪指甲的时候，不会伤害到顾客的指甲。还有一致剪。一致剪如果是我们新手零基础学员购买的话，1个就足够了，因为我们自己顶多就是练习，对不对？开店的话要10到20个，因为这个一致剪呢，它的作用呢也是比较锋利的。如果我们一致剪使用的时间太久的话，我们去给顾客剪甲片的时候，会损害到甲片，甲片会损坏，这样也会浪费我们甲片的成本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我们建议开店的时候一定要准备多一点。接下来就是我们去购买这些修齿皮工具类，要怎么去购买？修齿皮工具类，新手齿皮剪1个就可以了。齿皮剪，齿皮擦呢2到3个，因为齿皮擦为什么稍微多一点呢？齿皮擦它也比较便宜，大概是5角到1元，我们准备2、3个就可以。因为齿皮擦它比较容易去损坏，因为它因为它的那个根部比较软，所以说我们准备多一点比较好一点。开店的话，齿皮剪我们要准备5到10个。
因为这个屎皮剪我们为什么要准备稍微多一点呢？屎皮剪它有的时候我们美甲师一不小心把屎皮剪掉在地下，它就会损坏。这个损坏呢就不可以再去剪屎皮了。它会把屎皮剪的前端会摔弯曲，就不可以使用。但这个摔坏的这个屎皮剪呢，建议大家不要扔掉。这个呢，在其他课程老师会有介绍的。屎皮擦呢，肯定也要开店的话要准备多一点，最少要30个，因为刚才老师也说了，因为它易损坏嘛，越多越好。下面我们来再介绍甲片类。甲片类新手全贴甲片和半贴甲片各1包就可以了。因为为什么要准备1包？它1包里边有10个号，从0到11个号，所以说准备各1包，供我们自己练习就可以了。开店的话，我们会半贴呢，半贴和全贴最少各准备20包，因为它也是一个比我们做美甲最消耗的一个工具，消耗最多的，所以说准备多一点也比较好。像我们接下来再介绍卸甲类。卸甲类新手，老师这边建议是我们学员去购买锡纸、棉花、卸甲水，就可以了。因为锡纸、棉花和卸甲水呢，成本都比较低。我们新手零基础新手呢，去购买这些东西呢，我觉得相对比较好一点。像开店的话，这边建议呢是要购买这个卸甲包。卸甲包的成本要高一点。一般市场上最便宜的卸甲包1盒大概是25一盒，里面大概有30贴吧。它虽然成本比较高，但是它比较省时间。这个呢就比较效率嘛。开店嘛，你肯定成本高没关系，但是要效率高，对不对？接下来我们要介绍水晶粉、水晶液、还有水晶杯。新手、零基础学员、新手各准备1个即可，因为它这个用的时间也比较久，所以准备1个就可以了。开店呢，这些东西这3样：水晶粉、水晶液、水晶杯。水晶粉、水晶液各5瓶即可。杯子5个即可。好，接下来是练习做。新手1个，它的价格呢在5到10元不等。如果是新手的话，买稍微价格便宜点的，5元到6元就可以了。开店呢，准备5到10个。
供自己店铺的学员使用就可以。好，接下来再给大家介绍纸托。纸托，新手学员准备一袋，它这个分有一小袋和一大袋，我们去准备一小袋就可以了。它的使用时间也比较长，主要是去分我们脚指甲的。开店呢，我们是建议是准备一大袋，因为它袋子一大袋大概是10到20双，宜多不宜少。接下来是我们的比例。新手什么彩绘笔呀、小画笔、渐变笔这一类的比例呢，各准备一支就可以了。开店各个比例最少要准备5支，因为用时间久，笔头的那个笔毛会散开，操作呢就会遇到相对的问题。建议呢是，如果是开店是买好一点的笔，价格是20到50不等。接下来是灯类，灯呢顾名思义就是光疗灯。现在最近2年比较流行的 LED 灯。新手准备一个光疗灯即可。光疗灯它价格比较便宜，如果是在市面上大概是25到95不等。如果是开店的，这边是建议去购买 LED 灯。LED 灯它第一比较省时间，它效率呢相对于就高一点。开店的还是相对于 LED 灯比较好一点。接下来是练习做。新手准备1个即可。开店5到10个，一样是供自己店铺的学员使用就可以了。洗夹棉，新手准备1包。开店呢10至20包，因为它是消耗品，准备多一点也比较好。美甲粉尘刷，新手零基础学员呢准备1包，然后开店10至20包，和洗夹棉一样，因为